美聯樓價指數最新報 140.72， 按周升 0.7%。若果以三區劃分，美聯港島樓價指數最新報 147.92， 按周跌 0.5%。九龍樓價指數最新報 147.49， 按周升 0.19%。新界樓價指數最新報 127.55， 按周升 1.57%。至於美聯信心指數最新報 82.8， 按周跌 2.6%。新盤持續熱賣，樓市氣氛熾熱，信心指數處高水平，反映大部分業主對後市樂觀。不過中東局勢持續緊張，難免為市場帶嚟心理影響。小部分業主減價沽貨，導致信心指數高位略為回落。喺全港三區之中，減價盤比率最多嘅三個區份，分別係天水圍、荃灣、觀塘。若果以單位面積劃分，減價盤比率最多嘅係實用面積約431至約752平方尺嘅單位，其次係實用面積約1076至約1721平方尺嘅單位。